好，新北市永和在28号发生了公车的追撞事故，其中肇事的绿二公车后照镜整个断裂，还插入了前方公车的车壳里面。立刻连线给许春雅。 各位观众，新北市永和呢，在28号傍晚的时候是发生了一起公车追撞的事故，而这个事故呢，其实非常的特别哦。我们看到当时的监视器画面，这辆被撞的57路公车呢，它是已经停下来要停等红灯，但这辆后面这个绿二公车，它疑似呢是因为没有保持安全距离，再加上刹不住，整个呢是撞上这个57号公车车尾，而且这个撞击力道是非常的猛烈，这个绿二公车呢，它的后照镜是马上就断了，而且呢是还插进这个57路公车。 公车的这个车壳里面哦，那根据了解呢，其实呢，当时在57路公车的里头呢，它的座椅是可以看到这个已经被插进去的这个后照镜的部分。那现在呢，当时呢，这两个公车的司机呢是立刻下来拍照搜证。那由于呢，为了不耽误这个乘客时间，以及为了不影响这个交通的拥塞哦，他们呢是马上在2分钟之内呢就处理完事故就离开了这个现场。那根据了解呢，这个被插进去的这57路公车呢，它的这个车壳的维修。 费用大概落在3000到4000，反而呢是这个肇事的绿二公车呢，它由于呢这个后照镜断裂，那它维修费用呢反而是上看这个7000到8000的部分。那现在呢这两家的客运业者也都已经在协调后续的赔偿事宜。